消息要来关心前一阵因为风台影响到彰化新港乡大粒仓，规个省长甲真正力，种大粒仓头的人赶紧要搁再种，嘛引起到大粒仓仔仔即马长秋市价小起差不多1倍，一支本来5角起甲变1块，同款卖甲无货。最近有钱嘛无地买，变做无大粒仓仔仔通好种的情形。 今日恁手中的资料讲好做公诉互恁呢，上早的才有3公顷，比我较少。 我甲我bin种的都超过5公顷啊！不满县府的这个财选资料，亲像是有订单。县议员赖清美伊炮火全开，前一阵受到这个风台的影响，彰化县新港乡因为挡袂掉这个乡公户，地主者的仓头栽拢规个泡烂去。不过说因为这个种的面积无符合规定，无法度来申请补助，农民都爱家己了。 即摆已经真积极来复耕，不过煞拄到这个无仓头栽通种。你知影伊即摆仓头苗无得买无？这个仓头栽的需要量真大，对原本一丛5角起到1块，不过要是无够这个仓头农的需要，出现这个大欠货，互当地农民感觉真无奈。啊，阮年年做咧种，啊年年也袂去拄到，敢若今年较歹运。啊，政府有要紧啦，唔免赔啦。 这做事人就是应该啦，啊，拄着歹风雨无法度啦。农民讲，原本就是靠天咧食饭，即摆阁拄着大自然的灾害，嘛无望讲政府通来斗相共。这个话讲了是有较酸，县府表示讲会照农改场的资料，建议农民都爱改种这个蒜啊、红葱头，也是青菜花这的菜色。不过农民又阁烦恼讲，这农作物到时若是又阁产量过头，上尾又阁会崩盘，安尼是要安怎才好咧？ 百姓是足艰苦，你干那搞多遐讲，多恁多顶咧讲的。啊，你讲你去种，你去种，啊，种是想要就收尾，生活会得来。农损的补助无符合标准，啊，若想要复耕，煞阁无这个仓头栽，当地农民是真烦恼。后一期若是讲无产物通收成，安尼生活是要安怎过落去咧？记者综合报道。